蛋呢？掉地上。有人，那没了姐，那不如了。有人。今天吃饭挺痛快，老姐姐很欣慰。嗯。去你丫的！哎呦我的妈！啊，真香！哎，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啊，真香！吃饭了，老南，来了。瞅瞅这耐削的样子。今天吃的还是拌饭，加俩溏心蛋，小鱿鱼，韩式辣酱，海苔碎。快吃饭，老好吃。好吃饭。属于的啊，怎么不长记性呢？